刘书宏男友力爆发，贴心举动变悲剧。我想要贴心，我带他去看房，约房东出来，我帮你杀价，那就是12000。他就说我已经租出去了。后来分手了吗？一定是，一定的。我是那个，当你跟我说租出去了，我第2天就跟你说分手了。那也太快了吧！贴心女友不好当，偷鸡不着18米。我今天就当一个贴心的女朋友，帮你整理那些就是玩具，把它拿下来擦一擦，拍个照的时候，这个层板被我压掉了。他说谁叫你做这事的？没有需要擦，没有。我一定会觉得老天爷派你来处罚我。对，大概对。摸鼠外翻是吧？走得慢要死啊！我是音乐盒，我是音乐盒。欢迎收看《女王大人》。今天我们邀请的4位来宾要来分享一下他们跟另一半的贴心举动。不小心贴心过头了，却成了灾难降临的窘境啊！来欢迎今天的4位来宾，欢迎第一位刘书宏，欢迎书豪。哦，欢迎杨浩吴浩贤。欢迎陈娜。欢迎朱心怡。还有心怡姐，哇！欢迎4位。欢迎。我们今天聊聊贴心的人，人喜欢贴心吧，但今天竟然聊的是困扰，来，第一个环节，拜托，先不要。另一半的贴心行为让我很困扰。好突然。贴心为什么适得其反？是0到100。哦，贴心为什么会适得其反，弄巧成拙？这个困扰1到5分，请举手。啊，另外一半的贴心有多1到5分，你有多困扰？困扰？对，有多困扰？5困扰。 3。 2.5吗？你是2.5吗？那也很低耶。你看得到啊？表达能力不错。 2以下。2.5。其实我会给2.5，因为我觉得确实他的贴心造成了我的困扰，但好像这件事情是我的问题。就比如说你会反省，我就觉得很感动了。对啊，但反省没有用，我还是会被这件事情惹毛。比如说折衣服，我的柜子它的宽度，我的衣服要折一定的尺寸，我才能够放2边嘛。我如果折太宽，我就只能放一个。对，好，才能放得整齐，才能放得整齐嘛。所以我折衣服，我就用烫衣板，你刚好各隔1公分进来就是完美的尺寸。OK， 了解。那就会有女生可能在我家就衣服比较多，我就懒得去折，因为我也折得很龟毛，所以我就想说就会叠在那里。我哪一天真的想做我再做，受不了我再去做。可是他就会觉得他很想要帮我贴心，就折衣服，他就折完了。后来进去他说：“嘿，你看我帮你折衣服。”我看到是。为什么你要帮我折衣服？你这个全部我不能收，所以他全部折的衣服我要一件一件打开，因为他折的方式是那种就是对折再对折，就把它变方的。可我没有办法，因为你那个线会有线条在干嘛，我没有办法接受，我无法接受线条这样，我一定要很整齐。那是因为你没讲。好像是我的问题，对，是你的问题，好像是，所以他辛苦折了一叠，很开心，我全部把它打开，非常的不爽。你在他面前全部把这些衣服打开重折，对，是你的问题。我是你的话会怎么办？你知道吗？我会把这衣服整个这样端起来，然后端到床上去，做一件你们2个最爱的事情，就是希望他知道你认为衣服怎么折最好。你让他从这一刻了解你的生活习惯。2个人一件一件教他折。你们俩一起折，2-3分钟就折完。这很浪漫哎，当然浪漫。那为什么要在床上呢？对，为床上的可以在沙发或地板。他老人家腰比较不好，地板那个要床高弯，你腰会腰没办法折这么低呀。谁腰弯不下去？因为你已经都不折腰了嘛。我不为5斗米折腰，不是要自由。可是我会为10斗米折腰。原来是米I see， 不要想弄我不会5斗米折腰，床上也软也舒服，没错又方便。他其实就是想被赞美嘛，其实你就是赞美完就算了。我觉得基本上只要有人帮你做事，你就是谢谢，先谢谢再说。对，先谢谢。要不然你以后就说你可以不用折，你不用折，以后都我来折。但是我觉得你也不需要把它变成你自己的样子。但我还是希望他帮我折啊。然后不要面，所以用我刚刚的方法啊。
你们就发现他每次来只要有衣服他就会折，这我一定要做笔记，因为他知道怎么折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折还有一些问题，就是因为我真的毛太多了。比如说厨房，我喜欢煮饭，那我觉得我的灵魂伴侣应该就是那个在厨房不会惹毛我的那一个。我不管要怎么样才能你毛很多，我又不会惹毛你，你教我一下好不好？就是好，你在厨房，你在我旁边做我啦啦队，我都没事。可是你想帮我的时候，可是你搞砸了我的步骤的时候，比如说什么样的步骤被搞乱了？简单来说，爆香好了。可是我今天爆香，我不想把蒜头切片，我不想把辣椒剁碎，我可能要留整根辣椒、整颗蒜头去爆，因为我不想要太多的蒜味。那他可能就很贴心，切了，看到我，我这是要爆香的，好，帮我切掉。结果。这么蒜头已经烧焦了，你切得太细了啊！对，就很多。其实你蛮难相处的，真的很难搞，所以我看2分半，因为我觉得他对很多事情是有 SOP 的。我的口头禅是：你以后以为是什么，你就做相反的。不好，这不好，这不好，有一点点猜对了，这一定会吵架的。你听听看女生怎么说，这样说好吗？不行，一定吵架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觉得有时候，因为我们两个就是从不同家庭出来的嘛，文化背景不同，你以为的对他好，跟我以为的对我好是不一样的感受，完全不一样的。所以如果你那种做菜最简单是，你切一个给他看，我就是要这样，他再做不好那是他的问题，可是你没有讲是你的问题。对，那我要讲我的部分是因为我们结婚很多年了嘛，那当然就知道。那我老公呢是一个对环境、生活环境也是很要求，应该就是跟你差不多，他要整齐，乱不行，墙壁上的画。所有的东西都要按照那个线，水平线对着，有歪不行，我也不行。所以他什么东西他都很仔细。那他抒发的方法就是整理。那他就告诉我说：“你的衣服太多了，你要整理。”那我就说 ：“OK， 好啊。”可是因为我不会分类，我也不会整理。我擅长的不是这个部分，就是分类整理成一个很干净的样子，我不太会。那我就说：“那怎么办？”你大概擅长什么呢？大概？擅长就是支持喽。哇哦！一个成功的男人，后面就是要有一个这么善良又体贴的女人嘛。握手，跟你一样。然后我有一天，我老公看不下去，他就说：“你那个衣服哦，太多了，我都没地方放了。”我说：“那怎么办？我现在该怎么办呢？你就告诉我，你整理一下。”我就说：“好。”看哪些可以烧了就拿去烧了吧。就拿去丢了、捐了，因为快要年底了。然后我就说：“好。”就好了3天，他说。你再不整理，我就要动手了。我就说，那好，那刚好我今天有工作，那你帮我整理一下好吗？我就说好，他就说好，那你就是这样讲。那你有没有什么那个不要或要的？我就说你就看着办。那些全交给对，看着办就危险了。看着办的意思是说，我说我有一些你看到我很久没穿的，有一些很贵的，你就不要给我丢。回来真是灾难，我的衣橱好干净啊！哇，几件衣服都是便宜货，不是便宜货，是他觉得便宜货都丢了。他就说女生不要老是买那种就是一点点钱就可以买到的，他觉得这个东西是很多东西可以取代，你要买一件可以穿得很隽永的，他觉得才是一个有质感的部分。他不要快时尚的那种。但是他觉得，因为我们女生本来是我们工作很多，我每一件都3-5万的买，我真的会破产，我还要养小孩呢，所以我们当然是买一些我觉得喜欢也可爱的，但是殊不知这些东西在他眼里可能又不是那一回事了。我就说那有些我瘦回来还能穿，他就说你瘦不回来了。如果你真的瘦回来，你就再买新的。我那个时候就暗自垂泪之外，又想说我到底什么时候能瘦回来？最近我瘦回来，我就跟他讲说，老公，那些衣服呢？买些衣服呢？他就说那你就去买嘛。所以后来我们去日本了，他就带我去买。我觉得也可以呢。但是呢，还有一个我也觉得很困扰，因为有一阵子我不是生病吗？生病那一阵子啊，睡眠状况真的很不好。可是我们其实修复细胞就是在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所以这个很重要。结果那一阵子我就睡不好，他其实有帮我很多，例如说带着我一起冥想啊，好做，他自己都睡着了，我还在那边冥，然后我就这样看着他，他就给我打呼，然后我就想说怎么办？后来他就说他上网就帮我找了一个很像水氧机那种。发出一些电波、一些音波啦，波长是可以让你的脑细胞比较放松的。比如说海浪声的那种，有点像那种。可是我跟你讲，真的听不到它的声音。白噪音其实那个 app 就有了，
他听不到声音，他其实发出了有点像，你知道有一些要赶蟑螂跟老鼠，他有一些放一些波长可以让它离开那种低音可是只有他们听得到，那我们听不到的。好，那种就是它可以影响你的脑的波长，让你可以比较平稳。那我不知道它到底有没有声音，我们也不知道了。听不到声音，但是它会亮。它有两个模式，一个是让你可以现在变得比较雀跃的，然后做事可以比较有精神；另外一个呢，就是可以让你很平稳的可以睡着的。他就放了那个，然后打开以后呢，然后开始，然后他就开始看点书嘛，准备要睡觉。那我当然也是就是等在那边，结果呢，他的书都已经这样子放在那边了，他的书就这样放在那边，他就睡着了。我还是一直在那边看着天花板，想说。他音乐放了没有？放了，对，我说在那边就在想，对，他音乐到底放了没有？他放了2次，两个循环，一个循环15分，一放了2次，我都已经再去按一次，他已经睡着了，对我来讲都没有效。结果隔天我就跟他讲说，他就说怎么样，睡得还好吗？我就说。你睡得蛮好的，我睡得好不好？我要是睡着了，好像也没有人知道。他就说怎么可能呢？那很有效，我看他们那个网络评价怎么很好。我说你是不是被骗？他说没事，我们今天再一次。他不需要靠那个也睡得很好啊。对啊，他平常是睡得很不好的人，所以反而对他有效，对我没效。那一天晚上我们就拿儿子来测试，想说小孩的脑波，对，比较简单，没什么烦恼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小孩。我儿子跟他睡到2个人都已经把我整个床占满了，我没地方睡，我就一直跑到边边，我想说怎么回事？他们2个我很痛苦，你知道吗？他是好意，可是怎么可以让自己睡着，我都还没睡着，这产品对我没效啊，所以我感谢他，但我些许困扰，所以3分。我觉得男生贴心是应该的，女生贴心的时候反而是一个捡到的意外。哦，对。怎么会？我觉得男生贴心，你这个结论怎么会？你有没有讲反呢？没有讲反，男生做这件事情，我觉得去疼爱女生贴心，我觉得这是应该的。但是有时候女生她贴心到我们有感受到的话，那真的是捡到的。就像他刚刚那个折衣服，如果他真的折得很好，会觉得哇，我回到家家务事都做好，对不对？那就很开心，那是。但是其实男生有一个点，就是我很爱车，但是我那一次呢，我记得大概8、9年前吧，我那时候拥有了我第一台车，白色的进口车。哟，对，双 B 吗？对，就第一台车就双 B 啦。哎呦，家境不错呀。哎呀，也是面馆小开嘛。以前那个时候，对，然后就觉得说，哇，这个是我第一台车，我真的好好珍惜。那第一个是干嘛？就最长我们花时间就是洗车。对，就可能不会想要跟另外一半相处，会把车牵到自助洗车，会自己洗一下，每个礼拜都洗。对，然后洗完之后，然后再拍个照，其实就会很开心的那一种。然后我记得我有一次，车那时候长期停在外面，然后那个礼拜都刚好都是下雨。然后我那时候我记得好像去中部工作完，然后要回台北，然后他那时候我另外一半就说。那我要不要开车去接你？我说哇，那真的太棒啦！他就帮我的车洗一洗，洗得倍儿亮，然后再开去北车接我，这样。很贴心啊，就很贴心，是很棒。然后我心想说 OK 好，哇，那时候看到我的车倍儿亮，那时候看到车的时候其实很开心。然后一上车，因为他坐在那个驾驶，就驾驶嘛。但是他那个时候脸他有点尴尬，你知道吗？我说那个怎么了吗？他说我刚刚来接你的时候想说。有帮你加了一点，然后就想说有那个加油站旁边不是有那个手工跟机械洗车嘛？对，他就想说花个200块，哦，就给人家稍微洗一下，然后就是对啊，我就觉得很棒这样。他说，因为我那个时候要结账洗车的时候要开那个窗户，就他想说，怎么窗户没有反应这样子？他再按一下的时候，他那个驾驶的那个窗户才这样子摇下来，他就付了钱。我说都很正常啊这样。他说：“可是我车洗完之后，我发现后座淹水。为什么？然后我这时候就回头看，哇，我的后座跟我酒店板全部都是水。窗户没关呐，没关紧噻。不是，他第一下按的时候，他按到后车座的那个车窗，所以他说没反应，按一下没反应，再按一下才下来。对，他下来。”那人家车洗好之后，不是车要开进去给他烫吗？你给他洗，会有感觉吧？这个水好可爱哦，他没有感觉，他就这样洗一洗，这样洗一洗，他想说那就很开心，他这样子，
请N 档打到第一档出去，他就这样出去，然后就是有人会帮他擦车嘛，就擦一擦就什么时候才发现的？擦着帮他擦车的人刚才讲擦车就看到了。小姐你后车窗没关，他讲真的吗？一看，傻眼，这时候你的反应很重要。我那时候一看到的时候我就这样，谁都崩溃啊！对，这谁都，你那时候有讲出好可爱，任何一个男的都崩溃。我其实那时候还年轻，然后我那时候一回头看了，有烟手会讲，塞，分手吧。心碎的声音。我大概有半个小时没讲话，然后就这样子。因为不知道要讲什么啊。可是重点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其实车的后座的海绵很能吸水。对啊，等我的车要开去美容的时候，他说吸干了。哎，对你那个吸到下面了，后面已经都吸干了，水都渗进去了。怎么办？唯一能处理就是那个脚踏垫的水，所以他就拿那个吸水就帮我吸一吸。然后他有问我说那个是饮料还是宠物的尿还是什么？我说没有啦，就是那个对。然后而且坐下去还带泡沫哦，起来都不是带泡沫，至少不会打水哦。因为他喷水之后还要打水蜡，还要喷那个泡沫。那他没有感觉吗？这都没有感觉啊？感觉是我才觉得洗蛮久的耶。没有，他是洗好进去。有些水溅，他说：“哎呦，这个洗车还有深的，还有立体4D 洗车。我跟你讲哦，4D 洗车哦，又有故事其实还没有结束，大概半年之后呢，然后他有一次下班嘛，然后我就想说，哦，那就是开车去载他。他说，哎，你要不要来那个通化夜市来载我？我说，哦，当然可以啊。他说，我买一个你最喜欢吃的东西要给你吃。我说，真的假的？很贴心呢。然后我车就开到，然后他就提了一包东西，然后就上车。他一上车的那一刹那，超臭的，臭不？你不喜欢吗？喜欢，我开车哎，小姐，你拿了一大袋的臭豆腐，你要么叫我车停好下车吃，那我觉得还 OK。你拿了一大袋臭豆腐，哎，那个车上味道会3天散不了，散不掉。哇，你知道完全，因为我很喜欢吃臭豆腐，但是通化街那家真的太臭了。然后我那个时候就想说，天哪，哇，那。我觉得是他的贴心，不要去抹灭它，对不对？那你都包上来了，我总不可能叫你丢垃圾桶嘛，对不对？我也不能说来你下车，你把它丢掉，不可能。所以我就把他要送我的那袋臭豆腐，我挂在我的后照镜，这样他会看不出你的意思。只能这样搞吧，陈哥，这招蛮好的。我们那一整车大概回到家的时候也都没讲话，真要吃的时候臭豆腐也凉了，所以真的没办法啊。这个贴心还挺贴心，好无言怎么办？连目前提到的对方都很贴心。对，我跟你讲 ，Michael 的这个无心的一些表达，真的是有时候会刺伤人哦。因为我有一阵子疫情的时候，是我人生胖到最高峰的时候，大概57、58公斤，就一直吃。我好像不记得有看你胖过哎。疫情那时候没有录影，你没看到他。然后我记得那个时候是我老公也是很好心，他那时候我洗澡出来，在全身擦乳液，他在床上，然后看到我裸体，然后背对他嘛，我在擦乳液，他说你背后有粉刺，要不要帮你挤？然后我就说哎。真的啊？他说有啊，你自己摸，然后我就真的摸到一个凸凸的，就挤了老半天，一直挤，哇塞，好痛哎！他都说就挤不出来，挤不出来。我说怎么会这样？那你不要挤好了，好痛哦。然后我就这样去照镜子，然后我就看旁边都已经快渗血，都是那个指甲印这样子，都有指纹在上面，渗血旁边一圈红的。然后我就照了一下，但是我也看不是很清楚，因为就在背后，不好角度不好看，就在这里嘛。然后我就说。这真的是黑头粉刺吗？然后他就再看一下，他就说：“哎，那是痣哎。”他说你肉太多，刚刚压到一点点，我看不清楚那是痣。刘书宏男友力爆发，贴心举动变悲剧。我想要贴心，我带他去看房，约房子出来，我帮你杀价，那就是12000。他就说我已经租出去了。后来分手了吗？一定是，一定的。我是那个，当你跟我说租出去了，我第2天就跟你说分手。他也太快了吧！再看一下，他就说：“哎，那是痣哎。”他说你肉太多，刚刚压到一点点，我看不清楚那是痣。你肉折起来了。我跟你讲，我没有骗你，就是这一颗。哎，看得到吗？看到吗？红色的还是红红的？不是，有一颗这边有黑黑的，它不是粉刺。对啊，他挤了半天，然后他还说要掰开来才掰开啊。
他说要掰开来才知道看清他，我刚刚没看清楚，因为你后面肉折下来了。我心里想说，我有胖成这个样子吗？你这样没跟他吵架？没有吧？还好啦。因为我只觉得很冤枉，有这么胖吗？就是那时候心里觉得，但是我也觉得他是一番好意，就是所以我也不好嘴他。可是我就觉得，那我就是反正在家应该也来做点运动什么的，所以我自己就会买有哑铃用哑铃啊，然后在家里这样子小慢跑啊。然后我老公他就是会很看不起的。我觉得台湾人啦，就是会有一种他明明会希望你很好，但他就是用另外一种反方向，他就会看到我在那边这样举哑铃什么，他就说你这哑铃好小哦，几公斤？然后我就说3公斤啊，他说。3公斤叫做哑铃哦，他说3公斤叫哑铃，这拿起来有感觉吗？不叫哑铃，难道叫雅慧吗？我说有感觉，我说有感情，有感觉，有感觉啊！他说笑死，你这样做也没什么用啦。他说那个你老婆他讲话要这么刻薄，说那个叫健身很危险吗？他说那个叫，我跟你讲还不止他，连我儿子都出来笑我。我儿子说妈妈，我都拿5公斤的嘞，哈哈哈哈这样子。但我觉得我老公是为我好，因为我有时候就是在节目上面比较胖的时候。我老公也都会念一些酸民的留言跟我说，你看起来很像大神，然后什么剪短头发脸又胖，看起来更胖什么之类的，他就会念给我听，他就说那你就不要再吃了。然后我跟你讲，我如果在家里慢跑小跑步，我就这样子跑，然后有时候一边追剧一边这样跑，然后我老公就会这样子走过去，下班回家看到我在跑，他就会说，你脚有离地吗？他说你这样跑没有你心跳有在跳吗？他说你的脚要抬高，有在跳，你在跟我讲跟谁讲话？他就会这样。他说你这样心跳有拉，心跳有拉起来吗？他说你的脚应该要更高一点啊。我说我不要，我就是要这样跑啊。他说你脚要抬高啊。其实我自己跑，你30分钟，你大概自己跑个3天5天，你自己就会觉得30分钟还好了，你就觉得我可以再多跑10分钟了。就我就不需要他这样子一直强迫我，但当然他是为我好，会有反效果。对，可是我有一次我觉得他真的是过分了，因为我进房间的时候，我小孩就叫我说妈妈怎样，然后我就说哦好，然后这一回头的时候，他又坐在床上滑手机，然后他看到我的那副猪样，他真的忍不住就把我拍下来，然后就传赖给我看。他就说：“你看，这就是你人生最胖的时候。”他说：“真的很，你看我的手背跟肚子，你有看到我的手背垂下来了吗？稍微啦，还好啦，你对自己太要求。手背跟肚子，稍微啦。他就说：“你有看到吗？”可是我那时候就真的是整个因为你知道，就是一直吃，所以就是囤在这边。所以后来我就想说，那我还是要用一个有效一点的方法，因为既然运动我们女生没有办法那么高压，我们又希望要有持续的，那我觉得饮食很重要嘛。有一阵子就是比较极端的时候，就是会不吃。就是想说饿肚子，重吃少吃都没用是，我觉得这个东西是反扑最大的，对，因为你的身体会更需要，所以你连吃什么垃圾它都吸收进去，所以你就会越来越胖。你连呼吸它都会吸收热量，你连喝水都可以胖2公斤。他会怕他下一餐不知道在哪，他就一直吸。夸张喽，我觉得夸张喽。是真的。对，那如果会反扑的话，我那时候还会变成好像你吃东西又很有罪恶感，就想说偷吃一点，就变成到处都有小零食，包包放一点，这边放一点，那边放一点。而且其实你这样子，我这样子不对的节食方式啊，不吃啊，饿肚子啊，乱吃零食、甜点，偷吃，不吃正餐啊或什么的，其实你的情绪也会很差哦。对，然后所以那时候气色差、情绪差，我就常常跟老公吵架。就是常常就是一个恶性循环。所以你们现在已经，所以那时候没有，现在很好，因为我现在已经恢复曼妙的身材，我现在管理得很好。对，那是因为我后来就找营养师帮我。我觉得从食物上面、运动上面我都知道啊，但是我需要一些厉害的东西，然后来帮我就是事半功倍，加成上去，可以更轻松。就我，每天吃很轻松的就可以了。好跟大家分享。真的太好了！来，推荐这个给我，让我维持好体态，对，可以事半功倍的好东西。鲜冻，这个推出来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就是果冻状，果冻状哦，真的。其实我自己是会冰在冰箱里面，冰在冰箱里面拿出来，真的好好吃，口感更好，很 juicy，酸酸甜甜的。对，它是莓果味，大家觉得甜甜的会不会有负担？
当然完全没有，它一包不到11卡，就10点多卡，你吃下去根本没有什么太大的感觉。它上面写说有是综合酵素207种，哎 ，yes， 益生菌大家都应该知道吧？对，它里面就是有益生菌。那益生菌其实就是调理我们的体质，维持我们的这个消化道的这个吸收，还有提高我们的代谢。那针对代谢这一点，我跟你讲，他们就有更厉害了。它的这个代谢，大家知道咖啡因，是不是可以促进身体代谢？所以它里面有这个绿咖啡豆的萃取。那咖啡因呢？什么？大家想到喝咖啡因，精神很好嘛，气色好，活力满档。当然就是因为提高新陈代谢的关系。如果你不喜欢运动、懒得运动、不想运动的人，它就可以让你维持生理是持续燃烧的，持续燃烧能量。我在运作，它一直不断在运作。对，不会让我们中年之后代谢下降，什么都进去出不来。因为刚刚巴玉有提到嘛，它里面还有这个207种的专利的这个蔬果萃取。所以，因为人家都说什么要5蔬果啊，要每一种都要1拳头啊，谁能吃得到？很难。但是你吃这一条，里面就有207种的膳食纤维，所以针对我们这个有问题的，有没有？你常常出不来的，get exciting 的啊，情绪不好的，可以顺畅啊，又舒服啊，又轻盈，有没有？又很漂亮，你的很漂亮，你自己也很漂亮，对不对？那你很通了之后，我跟你讲，它还再加了一个你都没想到，它还添加了一个更厉害的是超级藤黄果，它的功用是什么呢？就是管住我的嘴，降低食欲，让我不会嘴馋，不会贪吃，不会身材走钟。所以呢，我是不好意思叫大家请我站起来秀一下我现在的身材。但是你该叫我了。没关系，你这样做我们都看得很清楚了，可以了。可以叫了，可以叫了，可以叫了。哇，你出来走个台步吧。底下啊，从大家间，要这么完整，来一杯，开赛啊！好大，拍广告了，下楼，秀一下你背后的字，秀一下你背后的字。已经不是动作了，现在就是。好馋哦，好辣，太厉害了！这个辣吗？辣哦。这会辣吗？现在我跟你讲，360度零死角，不管你是在仰着拍、从高空拍什么的，空拍机拿来拍，我都很瘦。你真的好辣，对，这个辣吗？我觉得你真的够了。我觉得就是要健康，体态要好，我觉得是要找对方法。我们都有，我们都知道要管理体态嘛。但是真的，你平常吃啊、运动啊、睡眠好啊，然后再加上一些好东西、辅助品，对，让你每天可以补充的话，这更厉害。蛮好，好棒的分享，感谢你的介绍，非常好。但我们刚刚说的呢，都是我们曾经贴心的另外一半做了让我们觉得弄巧成拙的事情。一个指头指着别人，另外指头指着自己啊。我们得反省啊，你自己有没有造成别人的困扰，对吧？所以第二个环节就是 ，Sorry， 很抱歉，我的贴心好意害你出事啦。出事。犀利人妻难得贴心，意外举动却天价横祸。那外面那个风大雨大，那是台北市罕见吧？对。然后我要出门的时候，我老公就说需不需要我送你？他就讲出这句话，整个心就暖了。我就说没关系，不用，没关系，你在家里陪小孩就好。我就把车开走了。隔天，我老公要上班了，车子发不动，货车上是没关，后面淹水了，就怪到我身上啦。我那一次的贴心应该是说，我那时候小时候有交一个女朋友，她是南部人，然后所以她要南部要上来台北工作嘛，那一个女生去看房子会危险嘛，所以她等于是说她查了很多房子，然后我都陪她去看，她大概找了2-3个月，然后你也知道那个时候就是小朋友的收入有限嘛，她那个时候想要找在1万5以内的，然后她也不要雅房，她也不要套房。然后在那个时候找，其实真的蛮难找，而重点是他要在台北市。不要雅房，不要套房，他要一户吗？对，有厨房、有客厅这种的。你说多少年前啊？10年前有哦。10年前那也10年前那应该那要2万8、3万一定要的啊。10几年差不多。那也是一户哎，就是一户将近3万要，最少3万要。看区域。对。然后他那个时候他找了大概2-3个月，他终于有看到一个喜欢的。
然后我记得是在那个微风广场后面，哦，地点很好。他才租18000哦。然后我那个时候是旧房子，对，是旧的，是公寓嘛？公寓。然后重点是他白天还有那个管理室，然后可以代收包裹。那我那个时候就是有点白痴，你知道吗？就觉得啊，我想要贴心，我带他去看房，约房东出来，我帮你杀价。然后那个时候房太太一出来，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所以你是租18000哦，因为他还是那个大学刚毕业嘛，就是社会新鲜人嘛，他预算没那么高。好，不然这样好了啦，12000，你要不要租？可是我讲了这个12000之后呢，房东就笑了，太多了吧？没有，他没有笑，他就说我3点后面还有一组客人，如果你们不要租的话，那没关系，那你们可以离开，因为我后面还有客人要看。那我那个时候那个女朋友就跟我打趴，她说没有关系啊，就是其实他的内心想说16000，其实他能接受。如果他真的不肯降的话，18000他都愿意租，因为他很喜欢那个房子。对，那我心里想说，我处理。对，我说你先不要讲话，我处理。我说那就是12000，那你想一下没关系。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等一下房东太太他应该会打给我，我觉得他应该降个大概14000。你那个自信是哪里来的？对啊。你那时候出道，你那时候不知道行情，可是你12000有去做过其他的试调吗？你才喊这个价吗？没乱喊，他乱杀的啦。对，然后我心里想说有个空间这样子，然后于是呢，然后就离开了。大概到6点他还没打电话给我，那我心里想说，啊，那个时候女朋友就很喜欢嘛。哎呦，这个老板娘很僵持哦。对啊，有一些矜持。对，他不好意思打给我。对，然后所以我就主动打电话，我就7点就打电话给他，我说喂，你好，我是刚刚的那位那个刘先生，那不知道你考虑的怎么样？这个不用考虑，我已经租出去了。哇！我跟你讲，他那个时候他超生气的，他找了2、3个月，他好不容易才找到一个在微风后面，怎么办？然后才18000这样的房子，然后我心里想说，哇，那个是不是房东太太在话术我？其实他还在吊我胃口，你知道吗？我打了第2通，喂，房太太，我说租出去了。超尴尬的，所以那女朋友后来分手了嘛？一定是，一定的。我是那个，当你跟我说租出去了，我第2天就跟你说分手了。那也太现实了吧？现实。我要其他房子，你让我餐风露宿，我南部来的孩子，你不给我地方住。Oh my god！前一阵子不是台风很大吗？对不对？但是我们娱乐圈是不是要照常录影？对，所以我还是得出门。那小孩子放假，我老公上班族也放假。那外面那个风大雨大，那个台北市罕见吧？对。然后我要出门的时候，我老公就说：“需不需要我送你？”他就讲出这句话。我们女人要的也不多，也就是等这句话而已。你这句话一讲出来，我整个心就暖了。我就说没关系，不用，没关系，你在家里陪小孩就好，还有小孩子在家。然后我就跟我老公说：“你看嘛，你送我过去，再回来。”你要这样子2趟，然后小孩又没有人顾，然后我们2个大人又出去，满不里这个路途当中，一个树干砸下来，我们2个都死了，那小孩子无父，总要留一个后吧，还是要留一个吧？哎呀，对不对？我就义不容辞的就把车开走了，回来也很 OK。然后我老公就是给我拍拍手，安全到家很好。故事听到这边没有任何差池，当然呢，就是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的故事啊。你的后车厢是没关，你后座淹水了，有阴影，差不多。是挺好的，对。隔天我老公要上班了，车子连那个斜坡都上不去，爆胎，他连开都开不出去。是你回家的时候没爆，但他突然爆了。他隔天早上开车的时候，那就是漏气了，扎破了。那又不是你的问题，是不是被邻居？是的。我老公就说你到底弄到结怨，你到底有压到什么？我说我不知道，因为台风天呢。我老公说地上很多那些东西，你有没有稍微看一下要闪？因为还是有一些铁钉啊、铁锈，有没有屋檐什么飞下？可是大台风怎么你还是要小心一点。对，我就说反正不就是压过去吗？反正你开车，你就是直开啊，你也不要乱开，反正已经很危险了，你又不能下来检查，那就是啊，谁看得到？我就都压过去。我老公说，你还是要稍微看一下，有些东西很利。那因为那时候台风天停红线又不用脱掉嘛，所以我们都随便停啊，停在电视台门口啊，那刷，那树啊，什么大马路旁边东西都飞一堆的。我也没有停到地下室，也没有停在路边。我怎么知道我什么时候是压到他爆胎？所以我老公那天就是没有办法上班，他没有办法上班，他光换4个轮胎。他直接换手爆，其他没有爆了1个，但是其他3个他就是顺便那检查一下，
然后那个老板就说，那你就顺便一起可能换好了。都快到安全线了啦。哦，就顺便一起换，就顺便一起换。所以我老公其实4个轮胎，他花了3万块嘛。很便宜啊。因为他那天没有办法上班，所以他就请了半天假，因为事假又被扣薪。他就跟我说，如果其实我那一天送你去，应该不会爆胎。哎，很难说。我们的车是虽然是很难说啦，虽然很难说，但是就怪到我身上啦。太过贴心没好事，聪明反被聪明误。因为他有抱怨，他就觉得哦，他搬进来都没有时间好好整理啊，让我表现了，我就开始整理啊、收啊、废纸拿去丢。他进来就是哇，废纸啊，那些公仔那些东西呢，我花了100万才可以累积这一些笔记，丢掉了。谁是笨蛋呢 ？Nobody but you， 就是我。如果其实我那一天送你去，应该不会爆胎。哎，很难说。我们的车是虽然是很难说啦，虽然很难说，但是就怪到我身上从啦。家门出去，电视公司来回也不用1000块啊。嘿咩？可是是结果论，对啊，就结果论。而且搞不好趁这个机会换了轮胎，是对你们的安全是好的。对，而且我也安全到家，人安全就好了。我也曾经想帮他那个剃头发，然后也是很贴心，想说他看不到后面，然后就帮他一路就哎呦，我们有个直角啊，就是一个直角，你们下面这边不是造型，一直讲，那我也是装没事，然后他也是说，哎，你怎么了？他说我为什么这摸起来就是不顺，是不是？我说没有啊 ，OK 很顺啊。后来他是上班了，到公司人家才跟他讲说，你这边缺一角。然后我后来找了一找照片，还真的有，我还真的有拍到过，不是特别。画上去的，我跟你讲，哎，你们男生呢用的那个剃头的还不好，要控制哎，怎么会？当然要控制啊，直接撸吗？不是我不知道他那个一下就这么利耶，你们有帮男生剃过头没有？他如果没有掉，其实蛮庆幸的啊，我说真的。那个其实很利耶，你那个稍微一撸，啪，它就出去了，好险我有收手哎，不然它整个一倒是变铁。我老公有帮我剃过头，我那个时候就是化疗的时候嘛，不是头发会掉很光，其实我们已经剪短，剪得像男生这样，可是你知道那个时候掉的时候是这边一块，这边一块，所以他就说这样看得很痛苦，我直接把你撸掉。所以撸掉的时候我就觉得好凉爽哦。可是你坐在浴缸里，所以你也不知道外面发生什么事。他有没有给我弄一脚我都不知道，反正就全部。有用镜子照一下吗？照不到，后面也看不太到，看不太到。但我觉得浩杰的问题应该是他那个就是事情发生之后态度，他态度一副事不关己的样子，就很容易让人生气。然后他就生气了吗？他现在再也不让你碰他的头。我也是好心啊。好心，好心被雷心，对吧？好心，可娜。好，你们刚刚听我这样讲，应该知道我算有一点点洁癖、强迫症、爱整齐这样子。对，你没有什么缺点啊，除了帅之外，哦，其他都是缺点，是吧？然后那一次我就想说，我那时候有一个女朋友，她是比较常出国工作的这样子，然后她在家里的时间算少，她基本上就是开会、上课、出国工作这样子，行程比较多，所以我就想说。那我就帮他整理他的房间，因为他有抱怨，他就觉得哦，他搬进来都没有时间好好整理啊，就家里空间舒服，可是就变这样，他觉得不舒服。我想，哎，这是我的强项，整理是吗？啊，交给我就好了。而哪一天他出国了，我就想说，这个就是我的时候。他出国3天，那我就你大展身手的时候，我就大展身手，该换我表现了，这终于轮到我了。首先可以把东西整理归类什么的，那我又发现它少了一些层板啊什么，我想说层板放上去就可以每个地方就会有一个自己的位置，这样那一定会有杂物，那杂物我们整理的过程就是要丢掉嘛，所以呢整理的过程看到那种废纸，我自己也会有习惯，可能我讲电话快速记1-2个字这样子，我有一个句子我就废纸很多废纸，那我就看到他跟我一样有这个习惯很多废纸哦，那我就看这里有那种垃圾公仔，想就知道是可能跟朋友去夜市啊，或者是那种老街玩游戏留下的一些垃圾公仔类的东西，在我眼里是破破烂烂的，舍不得丢，我不知道。然后可能衣服啊就一叠，然后可能是很明显这个他都没有在穿了。我认识1-2年，我看这一叠就是已经这里一叠了，他也没有在穿，应该是旧衣服。好，我就开始整理啊、收啊、废纸拿去丢。然后他家
垃圾不好丢嘛，就公寓，所以要追垃圾的时候想说，好，那我就帮他追个垃圾车，垃圾丢掉了。你期待做这件事啊？看到之后的画面会是什么？做的有头有尾的哦，感动啊，因为你都抱怨我搬进来，我没有时间整理家，你现在来，欢迎光临你的新家，这是我的感觉，就是一种。进去一个那种梦幻的房间，等着被称赞了。你看得到你的地板了，你地板是白色的哦。这种对，结果他进来就是哇，那怎么了嘛？兴奋过头是吗？你太兴奋了，说那个我那一些废纸啊，那些公仔，那些东西呢？他说，哎呀，那个没关系啦，那个我知道你垃圾不好丢，那个我前几天帮你追垃圾车处理掉了。他整个开始，你知道那一些纸是我去国外上课留下来的笔记吗？什么笔记？什么笔记？说就是我去德国进修的笔记，我就开始防备心。这么重要的笔记，你为什么不收好呢？在笔记本里，跟我老公一模一样。因为我正在复习我的内容，说哦这样哦，那你笔记你记得？我说我不记得，而且这个笔记加机票加课程，我花了100万才可以累积这一些笔记，丢掉了。这样子啊，那我怎么办？说没关系，我可以跟老师要那种上课内容，就他只是把上课内容浓缩了，好，勉强过关了。那些公仔呢？公仔应该没有很重要吧？公仔啊，没关系，我看你那放了很久了，我想说人嘛会对这种垃圾感产生情感，我们会舍不得丢，我帮你处理。你知道那个是我阿嬷以前，因为她小时候是跟阿嬷住，她爸爸妈妈在国外，她小时候跟阿嬷住。我阿嬷每一次出差回来，她就会去买一个小公仔回来给我，要安慰我，就是鼓励我要做一个乖孙女这样。就那种每一次阿嬷出去回来就会带一个东西回来。阿嬷还在吗？我把阿嬷不在。我把阿嬷丢了，你只能关录音了。我觉得你干得好，我干得好吗？你死定了。我真的，贴心女友不好当，偷鸡不着蚀把米。我今天就当一个贴心的女朋友，帮你整理那些就是玩具，把它拿下来擦一擦，拍个照的时候，这个层板被我压掉了。他说谁叫你做这事的？没有需要擦，没有。我一定会觉得老天爷派你来处罚我。对，大概对。我第一次看到一个女生在我面前宕机，她宕机了，她一下谢谢你呢，脸变红了，又开始飙脏话，渣男子啊，就整个上下起伏，我自己都不知道该怎么反应，我不知道发生什么事，但这个我救不回来，这我整个心脏是掉下去，就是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什么都做不了。怕哦！到底谁是笨蛋呢 ？Nobody but you， 就是我，贴心男子。天哪，这个好惨哦，悲剧。其实我老公跟可能他真的很像，我老公也是很喜欢收集公仔一些玩具。那之前我刚开始在一起的时候去他家，然后呢那一阵子就开始想说帮他整理，但其实他们家固定会有人来打扫。那我那天就是不知道为什么看到他层板上放了很多的公仔跟玩具，我就想说好，那我就因为那个玩具都会生灰尘嘛，就像你讲，一定会生灰尘，不管你放哪里都会生灰尘。我想说好吧，我今天就当一个贴心的女朋友，帮你整理那些就是玩具，把它拿下来擦一擦，然后层板擦一擦。我擦的时候都很顺利，真的都很顺利。擦到第3个的时候，就最靠近我们肩膀这边，我就想说，我擦到一半，我要做个照片纪念。所以呢，大概我假设我在这边擦啊，借我一下，擦得很干净，对不对？我纪念拍个照的时候，这个层板被我压掉了。然后呢，玻璃就掉下来了。然后呢，那些娃娃就掉下来了。然后你睡了吗？我老公听到声音就跑出来说：“发生什么事？然后看见说你在干嘛？”我说我没事，我就是想说帮个忙，然后就是擦一下。他说谁叫你做这事的？我说没有人，我就自己想。公仔捡起来，然后玻璃吸一吸这样。然后他就说没有一个女朋友会把我的家的东西弄坏，为什么你要去做这事情？我没有叫你去做，为什么你要就是自作主张的去擦那个东西？没有需要擦，没有。而且你知道吗？因为那时候他住内湖，其实我觉得他那个装潢。
木板就是已经有点呼起了，所以我真的只是轻轻一靠，它就掉下去了。你也不这么白目的往下压，你我没有很用力。好，然后这件事情他就说你就不要动，不要动，没有关系。哦，所以这才只是开始而已。对，再来呢，有一天因为他家养猫嘛，那猫是不是他那个以前那种麂皮的沙发就是会产生一堆毛，对，一堆毛好吗？那我就想说。这不行啊，这要吸一吸啊，就算粘滚轮都要粘干净，不然那毛上，它那个沙发是深色的，猫是浅色，上面全部都是猫毛，不好看嘛。我想说好，那我就帮忙清一清。然后呢，那天也是大概这样，借我表演一下。好，来。好，假设沙发是这样的高度，对不对？好，长长的沙发嘛。然后呢，我就想说我要上沙发，我就这样子跪在这个沙发上。然后坐下去的时候，就这么跪一坐，沙发就断掉了，沙发咔啦一声，然后就断掉。然后我那个时候我老公没回来，人在外面，但是呢，我那个时候心里就想说啊，是呀，怎么办？这个声音，这该怎么办？他上次已经说我把他的那个层板弄坏了，现在。沙发又弄坏了，到底都在哪里买家具啊？不是，因为内湖真的很潮湿，然后呢，家具会不会稍微脆弱了一点？是不是？我跟你讲，但因为我弄坏了，然后他回来之后，我当然就老实跟你讲，他坐下去，他说，这怎么沙发今天陷得那么低？他说怎么了？我说我不知道，今天它就坏掉。他说你怎么做的？你怎么做的？我说我就做啊。他就说你怎么做？你做给我看，你做给我看。我就膝盖就。弄上去了，我就坐下。他说：“谁叫你要膝盖跪我的沙发了？”我就说不能。对，我就说，不是这沙发太脆弱。他就说：“你把它弄坏了，还说沙发脆弱？我从来没有一个女朋友把我的层板弄坏，然后还把我沙发做坏，你是第一个。”然后我就想说，那我现在该怎么办？其实我那时候有点更小担心。不是你为什么不问他说，怎么可能会有沙发是用跪的就坏掉？我跟你讲，我当时也是这个心态嘛，所以我有点更小担心。我就觉得说。我到底是做了多大错？但是我把人家东西弄坏，的确就是事实啊。所以你听起来，你会不会觉得就是他很粗鲁，他把我东西弄坏，会吗？你会这样觉得？感觉是这样啊。对，我一定会觉得老天爷派你来处罚我。对，大概是。不是处罚，毁灭我。大概就这种意思，就这种意思。从此之后，你们家家具都改实木。没有，我就说实木断不了，我就说有什么绒布出现，我说可不可以我有花岗岩，我有点东西，都是花岗岩。呀，贴心这件事情的定义就是要掌握好分寸，为对方量身打造。对啦，不然你的一片好意变成压力或是灾难，真的是哭笑不得哎。对，祝福大家。都当个真正贴心，而不是自以为窝心的贴心达人。哦耶！祝福4位值得幸福的朋友。谢谢。女王大人，下次见 ，See you， 拜。快订阅未来中文台 YouTube 频道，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看到最新的女王大人哦。